姐姐你好，我要去上学去了。可是我不在家，也要去上学去。可是我要陪老师玩一会儿。你陪老师玩？好帅帅，我叫帅帅。哇，好凉快！要去上学啦，再见。吧，小板凳。好好摆，好妈妈。不开门，不开门，妈妈回来了，开门，开门。上。是吗？是吗？直走。摆的好摆，请妈妈坐下来。妈妈说我好乖乖。看个小白兔。小白兔，又白白，耳朵竖起来。爸爸恰恰真可爱。我好乖乖。小兔子乖乖。